今天呢 ，Eric 要带来的这个菜色呢，也是非常家常菜啊。那如果你学起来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做给你心爱的人吃，其实也是创造一个幸福的时光，是不是 ？Eric， 是今天要做的菜是家乡煎藕饼。家乡煎藕饼食材有莲藕100克、冬菇3朵、猪脚肉300克、腊肠1条、胡椒粉少许、糖1小匙、香油1小匙、太白粉1大匙、低筋面粉少许。鸡蛋1颗。家乡煎藕饼是莲藕吗？对，是莲藕。OK， 哎，三位有人想学吗？想学。好好，那这样好了，露比来，露比起立。露比很辛苦的，因为他呢，他是读文化大学的，是，然后他都是利用下课时间才能够来露营。嗯，那其实他对食材是很有研究的，而且也很讲究，看他身材都知道了嘛，对吧？很认真研究。我想说你坐到这边太远了，我可以邀请你跟我们一起住吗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像燕京哥心怪不轨，我也觉得怪怪的。这里请坐，这样怎么好意思？请坐。好，那我来，请坐。那我就不客气。对，那你就坐在这边看我们坐。好好，没问题。好吧，好，你不能站起来哈。好好 ，OK， 好好。这样，老师，这样看不到，对不起，起立，可以吗？侧坐好了。哦，好，侧坐好，请坐。好的，再坐前面一点，再坐前面。上课还要上课，老师很认真吗？这你蛮沉的哦。很坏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，那你这样看我们坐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近距离的。老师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家乡煎藕饼。OK， 好，那开始。好，我们先家乡煎藕饼，它的主食材就是莲藕。那现在这个秋天的季节刚好是莲藕的一个季节，所以我们等下把莲藕呢，把它先切片。感觉有硬度在。对，因为它很脆。对。然后把它先切成条状。好。哦，它很脆。对。然后把它切丁，再把它转过来。切这么小一个，对，我以为是一片一片。没有，我们是要把它做成内馅哦。那煮，我们把食材切完了后，那我们把绞肉，我们带，麻烦李轩帮我拿。李轩，好好好。我们把绞肉把它放进来，然后我们要做一个半内馅的一个动作。好的。全部吗？对，全部。全部。哎，那个。我们是要腌肉吗？什么？是要腌肉？我们在做肉片啊。对不起，没有，对，我们现在要腌，对，先把它稍微摔打一下，哦，对，可以慢慢的去增加，因为它刚开始的话，它的手那个肉的粘性不会那么的强，所以你会觉得它比较散，所以你要慢慢去增加它一个力道，哦，然后就越来越粘，对，越来越粘在一起，是的，请问这样打的目的是什么？增加它的一个弹性，然后它等一下才不会散开来。所以很多肉馅它因为有弹性，吃起来会弹牙，就是因为你摔打的过程，让它有了弹性。那我们来加入它的一个内馅，那我们这边加入香菇，不是豆干，是香菇丁。今天好多人，只要每次把香菇切成丁，都很像豆干。对，超像。那我们的莲藕，莲藕，莲藕切丁，把它加进来。嗯哼。然后呢，我们来加一点。家乡的一个腊肉哇，这个是腊肠，然后把它切丁。那腊肠记得我们在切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蒸过或烫过，是，因为它晒在外面其实有点久，有点那个卫生的考量。哦，那我们把它加也会提，增加它一点口感。我家在煮饭啊，我都常常会把腊肠丢到饭锅里面去，对，变辣味饭，就很香。或是如果有去宜兰的话，那个鸭嗓也可以放进去，非常非常好吃。对，那我们再先把它加一点点胡椒粉、胡椒盐，对，胡椒粉。香肠其实也可以，一点点的盐巴。我是代言腊肠嘛。那我们那个腊肠它有点咸味啊，所以我们盐不要加太多。OK。对，然后直接揉吗？直接揉。那帮我打一颗蛋。OK。蛋把它打开，我们用全蛋。好，那我们要增加它一点粘性，我们加入半颗的鸡蛋。半颗鸡蛋。对。半颗就好了吗？对，半颗就好，我们适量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加入少许的太白粉。也会增添它一个粘性，那它等下吃起来的时候会比较滑嫩一点。那我们再增添它一点香气，我们加了比较多的葱花，葱花，葱花，葱花也会让它比较有一点 juicy 的感觉。juicy 又谁啊？开心，讲中文吗？国语，国语，随便。对对对 ，juicy 可以请雅云讲，因为雅云是美国留学的。雅云 juicy。所以是吗 ？Juicy 哦，好有 feel 啊，好有 feel 啊，是 juicy 哦 ，juicy。好，那我们要加一点香油，加香油，对，两匙的香油，两匙的香油。
那我们这样就差不多了，那我们把它塑形。好，塑形要我来吗？还是老师你来？好 ，OK， 搞定。那塑形呢？我们就是用虎口嘛，像我们的鱼丸有没有？是，这样子。我们先把它，我再把空气稍微再把它捏更紧实一点。然后我们就抓一个，然后我们做一个肉丸的一个形状。哇！然后酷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把它变成一个压扁。哦哦，对，就变成煎藕饼了。对哦，我们先这样你比较容易去抓到说每一颗的量的固定。这个如果说像我们一般来讲，我们现在吃港式火锅很红的是有没有？我们吃那个虾丸有没有？虾丸给你一个那个，可以直接这样推一下，就是对，直接这样。老师，我们这吃火锅可以这样直接放到火锅里面去吗？或者我会建议说，如果你要香味够一点的话，你可以炸过。炸过，然后那个我们吃麻辣火锅，它那个炸的小肉丸，有没有？这样。那如果说像这样子做好之后，其实我们拿一个那个蛋在旁边，这样子裹蛋白，这样直接放到火锅里那个火锅里面去煮，可以吗？也可以啊。哇，好吃哦！裹蛋一个丸子的。对，那我们把我们的肉丸有没有稍微把它捏一下，有没有变成这样一个肉饼的一个形状 ？OK。然后把它放在旁边。那为什么叫家乡青藕饼？就是你过年的时候，你回到家不是都有很多腊肠、腊肉啊？就是说让你回到家有一个家乡的感觉。我们等一下让它煎嘛，所以我们要撒一点点面粉，面粉，薄薄的面粉，不要太多，它会让它表面有没有酥脆？脆的这样子吗？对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来起一个热锅，起热锅。那我们这个油是要高温下呢，还是其实中温要让它有一点点温度，然后下油下锅的时候不要温度太低，因为它表面没办法去缩起来，它就变没办法酥了。哦，对，那我们去把它下锅了，好可爱哦。然后我们就这样去煎它。哇塞，这已经超好吃。那煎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有厚度嘛，所以我们转小火，小火慢慢煎。哇。里面有肉也有菜，感觉很健康。对呀，而且等下那个莲藕会让你吃起来很有口感，是脆的吗？是脆的，水脆的。对对对对，其实我们要稍微把它压一下。各位如果早餐来做这也不错哎，把它你把它做大一点，像汉堡肉一样，或者三明治肉在里面，中式的不就可以了吗？那我们转小火，给它慢慢的去煎它。那我们来调它这个寿司。好，对，那寿司很简单，因为。薄饼你可能觉得它比较酥嘛，那可能会觉得哦，这干干的这样吃有点干，可能加点胡椒盐就可以了。对，也可以。可是我希望让它吃起来，让它有一点点酱汁，有一点滑嫩的一个感觉。滑嫩的感觉。对，好。那我们先加高汤，鸡高汤吗？对，鸡高汤。鸡高汤。那我们的调味很简单，我们只有加入少许的胡椒粉。胡椒粉。对，一点点就可以了，因为本来鸡高汤里面就很有味道了，所以我们不必要特别的去加其他的。那因为这是猪肉，那这个是蚝油，蚝油有鲜味，对，所以我们加了一匙的蚝油，加了一匙的蚝油，好香哦！我都透过你这个大锅子，我都闻到小锅子的香味，对，我在煎的那个味道，香哦。对，然后我们把它煮开来，哇塞！那我们勾点薄芡，然后这是转小火。记得那个酱了，有了酱汁，有没有有点浓稠度就好了，不要一咪咪就好了。对，因为我们勾一个琉璃芡，薄芡。那我们加入把剩余的葱花把它加进去。好。然后呢，再加一点点香油。哦，淋上一点香油。这是我们的 sauce。对。那我们把它大火再把它煮开来。好，那我们藕饼呢，差不多了，我们刚才的酱料呢都煮好了嘛，我们把它放进来。放进来。哦。对，那因为我们刚才煎的那个猪肉啊，它有它的那个油脂这边会比较多，所以我们把它移来这一个锅子的时候，其实它香味我们在刚刚的酱汁什么再做一个融合，那这样我们就可以准备盛盘了。好的，来盘子，家乡煎藕饼，感觉上面吸附了酱汁哎，哦，哇，好香哦，可爱口一个的感觉，对，真的。Good， 再把剩余的酱汁有没有？再把它淋上去。哇！做法为：猪脚肉放入香菇丁、莲藕丁、腊肉丁、胡椒、盐巴、半颗鸡蛋、太白粉、葱花、香油，
揉匀后塑成圆形，将肉丸稍微压扁，表面撒上面粉，起油锅放入肉丸小火煎煮，翻面稍微压扁，预热锅放入鸡高汤、胡椒粉、蚝油，拌匀加入太白粉勾芡，放入葱花、香油，转大火后将肉丸放入酱锅，起锅淋上酱汁即可完成。其实上面的比较好，因为刚刚淋酱汁。你好，不好意思，你是错了。困住了。那你先吃，你先吃，你先吃，你先吃。小偷，小偷，真的，我拿对了，那个酱汁超浓郁的，跟上面。你刚刚真的怎么叫李荣月老板娘？而且刚吃下去，你会以为只有猪肉，可是开始吃到香菇跟莲藕的时候，就有一种惊喜的感觉。是。而且那个肉的嚼劲啊，我觉得有腌过真的有差，就是它的那个味道啊，整个是非常浓郁，而且多层次感。就是你现在吃到是酱油，下一口吃到太白粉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家乡煎藕饼，掌声鼓励艾瑞克。耶！赞美小厨娘，生活厨艺样样强。咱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好吃哦。